我就要做。哎呀，鬼老妹儿是！我就要做，我就要做。咋了嘛？好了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们今天来到了蛇门湾，准备来蛇门湾耍一会儿走。走！哇，这么多人，人生山海新归处，走。看这，你看这个沙滩好大哦，龙海湾我从来没见过。这个沙滩是大噻，耍进来不嘛？哎呀，咱们看这儿船嘛，看这。你倒想做船儿哎！走。来嘛，你看嘛，给你拍的。哎呀，拍点弄就走了，你会不会拍哦？哎呦，我不会拍，我拍得好看得很。自己窝了怪我喜爱人穷怪我鸡，你自己就长这个事，哎呀，还怪人家拍这不好看。我讲的是好格式啊，你不就会拍的，啷个在那弄就漂亮的？哎呀，算了，人家拍咱家半年来就给你拍。哎，快点窝，抱抱这沐浴阳光，脑壳我流出来就可以了，听没有？舒服，遛个老汉出来又放松。哎，好了，差不多了，你可以开耍去了，抱抱这晒太阳。呀，要那么漂喽！我这点也脚底下，要最多不踩到我脑壳喽。你早就没事干哦。我这个阳光没月，你不懂事。哎呦喂，光求到你了，啷个去耍水去了？回来我们老子在干啥子忙？去老子儿，你看这个车子好安哟，我们去坐一下嘛。坐儿那车要去，要去把宝宝抠就是噻。是和宝宝一样重噻，都去了嘛？你这宝宝有的嘛？我又不干呐。你不干，你还欠了才多了嘛？还不找我一起吃饭嘛？哎呀，你看你那个媳妇那儿去我就做嘛。他儿媳妇开心，你也想救他出来，你要做啊，你看人家开心，这我也开啊。我要做，我要做。你要做我抱你上去做一会儿。我要开着走啊去，你给开嘛。这我开着走啊，这我都是开着走的，我抱你上去。你给开，我就要做。哎呀，鬼老妹儿是！我就要做。咋了嘛？啥子？你他妈不知道坐啥车子？坐啥车子？我把你上这个车子。车都出来了，一点儿不坐，你才说人家说。那他坐呀他嘛，晓得坐不好去哦，开问远嘛了。不敢问，哎呀，坐一会儿。你这个抱眼倒抓，一点儿都去不去，还是我的儿媳妇好的。嘿嘿，你还要走一坐上楼？那么你前头没坐，你坐后头嘛。人家带人每个要来坐前头边硬是哦，带人没怀起运的的嘛。哎，那么要的，我让那我坐高边。要得，你坐后头，快！带人没来坐这，快点来。来坐这。哎呀，他那有够臭，快点！我坐不上了嘛。坐不上来。好的，好。哪边个？大妈，坐进安逸吧。太巴适了，好睡了。行吧，开进安逸吧，啥感受？安逸，要是能开到180码就更安逸了。哇塞，走直升机开始起飞了，就是对于我们来说有点贵。2天有条件了，一定要去尝试一下。
走滑翔伞，看他们耍起也蛮好耍的。前边的摩托艇垃圾，后边走橡胶船跑街，看到好刺激哦！哇，这儿的夕阳好漂亮哦！耍了一天，回宾馆了。哎呦，这实在不容易哦！这铁树开花了，还是公鸡下蛋喽？春暖花开了，还是男儿开窍喽？哎呦，这市场老母终于大方也回了，一个人请我们干个大野子，可喜可贺哦！你啥意思嘛？2年一直能大方？几岁大方哦，20多块钱就把这个招待办了，弄多天了，还整年都能招待。你是个意思嘛？中大哥你干到不嘛？贵了，2年把你们招待，你们还抢3件事。好大个招待。